Namo tassa bhagavato arahato samma sambuddhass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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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各位佛友，大家晚上好。在我们的节目还没有开始之前呢，请大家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面子书主页。希望说你们的分享可以让你们的亲戚朋友有机会接触到佛法，对佛教的教法有了解。我们大家也可以把我们今晚的这个佛法分享呢，分享到你们的亲戚朋友住在外国的。希望他们住在外国其他的国家呢，也是有机会听闻到佛法。我们都知道在这个世间上呢，不是很多地方都有机会听闻到佛法的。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是借用这个面子书这个助缘，来把这个佛法弘扬到世界各个角落。希望说在这个世间呢，会有更多的人呢有机会对佛法有了解。所以我们的分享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分享是一件善事，我们在做。所以当我们在做这件善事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给我们自己的善业加分。我们除了自己来听闻佛法，对佛法了解，那么我们也希望世间上有更多的人呢可以对佛法有了解。世间上的人呢越多人去了解佛法，世间上就越多的好人、善人、修行人，甚至会出现圣者。所以我们的分享呢扮演重要的角色。希望说大家可以大发慈悲，敞开大方的按分享。
好了，现在我们要开始准备了，准备今晚这个节目。所以没有按分享的 for you 呢，尽量去按分享。为了自己的商业，为了他人的利益，我们尽量按分享。好，来，现在我们大家以一颗虔诚的心，我们一起来诵念。阿拉汉萨玛萨婆多巴伽瓦波达巴伽瓦达阿毗瓦帝咪，我今起手礼敬佛世尊，远离尘垢的阿罗汉，正等正觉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礼敬一拜。娑迦多巴伽瓦达达摩达玛那玛萨弥，法为世尊所善说，我今起手礼达摩。娑巴帝巴诺巴伽瓦多萨瓦伽萨科萨迦那玛弥，深切为善行以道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我今起手礼深切。那摩达萨巴伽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那摩达萨巴伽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那摩达萨巴伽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波檀萨拉南噶查弥。达曼萨拉南噶查弥，桑堪萨拉南噶查弥，努迪扬毗婆檀萨拉南噶查弥，努迪扬毗达曼萨拉南噶查弥，努迪扬毗桑堪萨拉南噶查弥。达迪扬毗婆檀萨拉南噶查弥，达迪扬毗达曼萨拉南噶查弥，巴那迪巴达维拉玛尼悉迦巴达萨玛迪阿弥，阿迪那达那维拉玛尼悉迦巴达萨玛迪阿弥，伽弥苏弥查扎拉维拉玛尼悉迦巴达萨玛迪阿弥，摩萨瓦达维拉玛尼悉迦巴达萨玛迪阿弥。Sura mi raja maja pamadadana Viramani sikapadan samadhyami Imani panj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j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ca sikapadani samadhyami Siddhena sugatin yanti Siddhena bhagasampada Siddhena dipatin yanti Tasma sila visadaye 因戒得生善戒，因戒得获财富，因戒得大涅槃，归因此境界。萨度萨度萨度啊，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向三宝祈求宽恕。嘎耶那瓦扎亚吉帝那巴玛帝那玛雅嘎当阿扎央嘎玛咪班帝。不离般若达达嘎达，对于佛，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意之所生，
一切我今佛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迦耶那瓦迦耶吉帝那达玛帝那玛雅嘎当阿扎央卡玛咪达玛三地地嘎阿嘎地嘎。对于法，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之所生。一切我今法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迦耶那瓦迦耶吉帝那巴玛帝那玛雅嘎当阿扎央卡玛咪桑卡苏巴帝巴那哈诺达拉。对于生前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之所生。一切我今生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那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诵念三宝功德随念经和泰国十方三宝护卫经。好，我们一起来诵念。一地比索巴嘎瓦阿拉汉萨玛萨伯德比扎扎拉那萨巴诺苏嘎多罗嘎比多阿诺达罗普里萨达玛萨拉蒂萨达蒂瓦玛诺萨那伯德巴嘎瓦蒂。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者，阿罗汉，正等正觉者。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者，阿罗汉，正等正觉者，明行记住善事，世间解无善事，调御丈夫，听闻师佛世尊。不但以为丹亚瓦里巴南萨拉南格扎米，我誓愿生生世世归佛之道，提证涅槃。那地米萨拉南含扬摩诃弥萨拉南瓦朗耶帝那萨迦瓦吉那呼图弥迦亚曼伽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佛陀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苏阿卡多巴嘎瓦达达摩三地地哥阿卡地哥耶希巴西哥阿巴那耶哥巴扎达弥地达波宾尤希地。世尊所善说的法，现前可见无过时的，请来自看。他引导向内观，为每个知者皆能证知的。他们以为当亚瓦里巴南萨拉南格沙弥，我誓愿生生世世归法之道，体证涅槃。那地米萨拉南含扬达摩米萨拉南瓦朗耶帝那萨迦瓦吉那呼图弥迦亚曼伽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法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苏巴帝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萨科呼苏巴帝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萨科
Yaya patipanno bhagavato sāvaka sāṅkho samīci patipanno bhagavato sāvaka sāṅkho yadidān catāri purisa yogāni hatha purisa bhugala esa bhagavato sāvaka sāṅkho Ahuneyo, Bahuneyo, Dakineyo, Hanjari, Garaniyo, Anodaran, Punyaketan, Lokasati. 世尊的声闻声众是善行已道、真正行道、真理行道以及正当行道的。几十双八臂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是可供养者、可供奉者、可施以者、可贺长者，为世间无上的福田。三看耶维达亚瓦迪巴南萨拉南格查米，我誓愿生生世世歌一声，直到地震涅槃。那地米萨拉南含扬。三个弥撒的南瓦南一地那撒扎瓦吉那呼都弥撒亚曼嘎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生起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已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Burabharasami prabhadagunam Burabharasami pradametam Burabharasami prasankanam dukarukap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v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padhanan sapalapa Pavandumi huragandu surakandu Aganirasami prabhadagunan Aganirasami pradametan Agani rasami prasangkanam dukaru kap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 sabalapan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Tasin rasami prabhadagunan Tasin rasami pradametan Tasin rasami prasangkanan dukaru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 sabalapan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Horadi rasami prabhadagunan Horadi rasami pradametan Horadi rasami prasankanan Dukaru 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 sabalapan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Bhajin rasami prabhadagunam Bhajin rasami pradametam Pajin rasami prasangkanan dukaru kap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hagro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hadanam sabhalabhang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payarajami prabhadagunam Payarajami prasangkanang dukharukhapayang Vivanchaye sabhato sabhaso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Udong Rasami Prabhadagunang Udong Rasami Pradamitang Udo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khapayang Vivanchaye sabhato sabhaso sabhagro sabhapai sabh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hadana sabhalabhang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Isang rasamim pabudagunang, isang rasamim pradamitang, isang rasamim prasangkanang dukharukhapayang, vivanchaye sabhato sabhaso sabharo sabhapai sabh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hadana sabhalabhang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Padavirasami prabhadagunam Padavirasami pradamitam Padavirasami prasangkanang dukharukhapayang Vivanchaye sabhato sabhaso sabhagro sabhapai sabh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hadana sabhalabhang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Akarajami prabhadagunang Akarajami pradamitang Akarajami prasangkanam Dukarukhapayang Vivanchaye sabhato sabhaso Sabhagro sabhapai sabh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hadana sabhalabhang Pavandumi rakhantu surakhantu 祈愿十方三宝至圣光，保佑我完全脱离一切痛苦、忧悲、苦恼。 疾病、厄运、危难，以及冤亲债主，也保佑我获得一切财富及成就。萨埵萨埵萨埵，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啊，在此呢，满天请大家慷慨大方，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脸书主页和各大小群组，让更多的佛友法友得闻到正法。 也为自己的善业加分，人间欢喜与赞叹，感恩感德。所以在此，我们得给你们大家一些时间去按分享。如果你们还没有分享的，现在拿出一些时间再按分享。
好，来啊，各位佛友啊，大家晚上好。所以曼爹啊，还没有开始与大家分享这个佛法之前呢，啊，曼爹啊，再次感恩你们大家啊，在这个时候呢啊，抽出你们的宝贵的时间啊，进来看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所以有了你们的支持呢，所以曼爹的这个佛法分享在脸书呢将会继续。所以你们的支持呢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就是因为有你们的支持，所以曼爹呢就可以继续在脸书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因为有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呢，那么呢我们可以让世间上呢有更多的人呢啊有机会听闻到佛法，对佛教呢有更深一层的认识，也借助你们的因缘来分享，所以呢我们的佛法呢将会传播到世界各地，也希望说我们的这个佛陀的教法呢将会留在世间呢流传更长久，也流传到给我们的下一代。 OK， 所以我们大家的分享哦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呢从明天开始我们前马来西亚的那些小学也是开学了哦，听说那么中学好像也是开学了吧，所以所有的学校呢明天也是开学了。所以呢做父母亲的明天开始呢也是会比较忙哦，要带孩子啊儿女啊去学校读书，然后呢放学呢也要去载他们哦。所以呢曼爹就从今晚这个时候开始啦，所以曼爹的这个直播啊佛法分享呢就是曼爹会把那个时间呢缩短，应该曼爹会讲到10:30啊，10:30就结束 OK。 而且呢如果曼爹花太长的时间哦，可能对很多人来说呢那种的专注力要专注2小时的这个佛法在听闻佛法呢是会比较吃力尤其是那些已经上了年纪的那种的专注力呢是非常的有限。所以呢曼爹就决定说从今晚开始曼爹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的时间呢会把它缩短，那么就是说会超过10:30。那么呢如果没有超过10:30的话呢，那么大家应该可以提早去休息，那因为明天都会比较忙了。而且那些做学生呢如果是读早班的话呢也是要比较早点起身哦。所以我们就尽量把这个时间缩短，大家也没有这么累我也自己本身呢也不是说会很累了因为如果要连续一直在讲2小时的话呢是非常的吃力当然有时候当我们演讲者如果我们一直在讲的时候呢很奇怪的一种感觉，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脑袋一直在动了嘛，所以一直动一直动一直想，那个想一直来。所以当我们讲到某一段时间的时候
所以我们的那个想呢，就是没有办法停止，知道吗？哦，可能是因为我们已经讲习惯了，所以很自然的，我们越讲越有 form 嘛，哦，越讲越有 form。当我们越讲越有 form 的时候，那么我们的东西哦，一直浮在我们的脑袋上嘛，一直讲一直讲，所以有时讲到时间都超过，哦，有时讲到时间都忘记了，哦，所以门内就尽量安排，哦，去控制门内自己的这个思想，到10点半呢就停顿下来，OK。所以今晚这个节目啊，今晚的这个主题呢，还是主要在专注在这个禅修上法哦，禅修上法，8点半到10点半，不行因为之前呢，曼德有曾经问过一些佛友，说我如果是原本我是9点开课的，哦，那么呢，因为我感觉上，我提早15分钟开直播，那么呢，我可以给大家有一些佛友呢，他们就想要念经的话呢，那么我就提早15分钟开直播，所以那些佛友想要念经的，就在8点45分就可以进来，然后呢，我们一起诵念经文咯。那么呢，如果大家有一些佛友，我感觉上他们好像在念经方面呢，我好像没有什么兴趣，所以呢，他们就等到9点后，等我们诵完经了以后，他们才进来。而且呢，我也是有收到一些佛友跟我说，他们每一晚呢都是晚上8点到9点，他们要看新闻，哦，他们要看新闻，所以呢，8点到9点嘛，所以他们听完新闻了以后就9点，所以如果我8点半开的话呢，那么可能会影响到他们哦，想要继续看完那个新闻报道嘛，所以我就调咯，调到8点45分，念经，所以如果你们有时间要念经，不是进来咯，其实一直以来我是给大家念经呢，其实我是在等，我是要在等其他的佛友，有空了，才进来的。然后呢，那些佛友比较有空的话呢，那么他们就可以提早进来了。同样的做法，我在槟城，我开实体课的时候，我开这个佛学班的时候呢，原本我的佛学班的时间是8点到10点嘛，8点到10点。但是呢，我发觉到，因为有很多佛友哦。8点的话，对一些佛友要来上课的话呢，会比较匆忙哦，因为他们下班了以后要赶回去洗澡啊、吃饭呐、啊，然后又匆匆忙忙的赶过来，所以呢，我就决定说在八点呢，我就开始念经，念到8点半这样。所以那些佛友如果没有空的话，那么他们就可以慢慢来咯。哦，如果他们只是没有空，他们只是来听佛法就可以了。所以念经呢，其实诵念经文呢是次要的哈，是 optional 啦，是可以选择有时间不是进来念咯如果没有时间就不念咯，听懂吗？文法，哎呀不是每个佛友呢都是修行。修到很好的境界嘛，所以有时呢，世间法，他们还是要去追求的嘛，他们也是对这个世间的新闻还是有些兴趣，对吗？所以我们就配合一下啦，反正，我的这个佛法分享的时间，我也没有说，强迫你们一定要听完，所以我时常跟一些佛友，我时常跟一些佛友说，如果你们感觉到我的这个佛法分享的时间太长了，所以你们一下子没有办法听完。那么你可以留作明天再继续听嘛。因为我的这个直播我是没有删除的，我是没有删除的，所以你可以分段听的。如果你今天你没有时间，你不是听半小时，明天听半小时，后天听半小时咯。所以你自己去调你的时间呐、啊。有听半小时，好过没有听嘛，对吗？所以你可以自己去调你的时间，那不管怎么样呢，
我现在就是决定说，开直播的时间是一样，8:45，给大家要念经的就先进来，不要念经的就等到我们念经过后才进来咯。那么呢，我下播的时间我已经决定说在十点半左右了，10:30左右，哦，所以我会提早半小时，因为我每次看到大家，在这个，在我的这个直播里面，只要我一说，我们现在来诵念回向文啊，发愿文呢，我看很多很多佛友呢也开始下播了，我感觉上他们好像很赶时间，好像很累这样，还是怎样，我不知道啦。讲到11点，好像赶着要去睡觉啊，还是要怎样，我不知道啦。这是在我的直播里面，可能佛教徒比较生活上比较有规律吧。我感觉啦，佛教徒生活上比较有规律，可能早会去早睡吧。但是有时我下播了以后呢，我去看其他的直播，比如说有些是吹水的啊，开直播吹水的，还是做网卖的，还是有很多人都还继续看到半夜嘛。有时看到12点1点都是这样的啊。有很其他的直播啦，我看到还是有很多人在看只是我们佛法的这个直播呢。人数呢是比较少，然后呢，好像感觉上，如果我半夜开直播，我不知道会有多少个来听，记得吗？不知道啦，但是我们也没有去尝试。哦，如果在经典里面，我们也是有看到佛陀在世的时候，他自己也是半夜3更半夜，他也是有说法的，但是他的对象是天人，哦，天人，哦，如果是对人说话的话呢，他都是早上啊、下午啊，或者是傍晚。哦，或者是晚上，那么佛陀半夜也是有说法的，哦，因为有很多在经典里面，我们也是有看到半夜的时候呢，那些天人才从天上下来人间嘛，哦，因为天人的色身哦，他们的色身就是他的肉体呀，哦，是跟我们人的肉体不一样的，所以我们人的肉体呢是比较粗糙的。而天人的肉体呢是比较幼，而且又有发光的，所以白天呢，然后我们，即使有神明啊，我们也看不到的，哦，因为太阳的光超越他们身体上的光嘛，所以如果你要看神明的话呢，哦，你又要等到晚上了，啊，哦，所以在经典里面是有这样的形容啦，所以我们自己也真的是不知道啦，哦，在经典里面我只是看到。佛陀在世的时候，很多天人都是3更半夜才下来找佛陀，然后呢，询问一些佛法。所以在我们南传的经典里面呢，我们自己也是有看到很多经典都是佛陀向天人说的，尤其是最出名的就是《吉祥经》咯，吉祥经》也是对天人讲的嘛。还有另外一部经叫做《堕落经》，也是很出名的，在南传的教法里面。也是一部很重要的一部经，叫做《堕落经》嘛。一个人为什么会堕落？那部经也是对天人讲的，所以有很多经典呐、啊。佛陀也是对天人讲，而且呢，都是在半夜咯，在半夜。所以你看佛陀在世的时候呢，半夜3更半夜，他也是在讲经的，也是在开示，只是我们目前在全世界，在全世在全马来西亚，可能我是最后一个了，讲到11点的。我讲到11点，没有其他的满地，没有其他的出家人呢，你会看到他们在讲课哦，开示哦，开到11点的，很多就是最迟10:30，他们就结束了只是我有点特别罢了，所以我现在也决定说提早一点结束，OK。所以今晚我继续再想要继续再跟大家分享关于到我们这个禅修善法的重要性哦。而且这个讲题哦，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把它，讲完呐，OK。所以我们都知道说，在我们的这个南传的教法里面呢，OK，我们最主要的目标，我们要追求的就是解脱咯，这是在我们南传的教法里面呢，南传佛教的教法里面呢，我们主要的目标我们要去追求的就是要追求解脱咯。所以，如果我们要追求解脱的话呢，那么我们必须要修这个禅修善法了，这是唯一的一个善法，
可以协助我们得到脱离生死轮回了。解脱的意思呢，解脱生死的意思呢，就是脱离生死轮回。OK， 所以要完全得到解脱的话呢，那么我们必须要体证四果罗汉圣者的境界咯。所以在我们南传的佛教的教法里面呢，最修行修这个禅修善法最高的境界，我们得到的就是四果罗汉的境界。所以如果我们要完全脱离这个生死轮回呢，我们必须要修到那个境界，四果罗汉的境界。所以如果我们没有修到那个境界呢，那么我们这个生死呢，在这个六道轮回里面呢还没有解决，所以我们还会有下一生。那么呢，那些修到三果罗汉圣者的境界呢，他们只是还有下一生，所以他们这一生死了以后，他们下一生还要去投生。在哪里投生呢？就是在色界，在色界里面，其中有一些地方给那些三果罗汉圣者去投生的。而且那个地方三果罗汉圣者下一生去投生的那个地方呢，就是在色界。而且呢，如果在这个六道轮回里面，如果任何的众生没有体证三果罗汉圣者的境界呢，他们是没有办法去到那个地方的。OK， 去到那个地方的。那么呢，包括我们自己的佛陀，我们的佛陀释迦牟尼佛，虽然他已经体证了这个正等正觉者的那个境界，然后他自己本身也成为四果罗汉的境界，他呢他自己本身呢也没有去过三果罗汉圣者的那个地方投生过啊。因为那个地方呢，你如果这一生里面你没有体证三果罗汉圣者的境界呢，你是没有办法去的。而且我们的释迦牟尼佛，我们的佛陀呢，他古始以来他一直在修行，在修行。他体还没有成佛，还没有成佛的时候呢，他也是有修到禅那的境界，四禅八定，最高的禅那的境界，他也达到了。但是呢，因为他不是修到三果罗汉圣者的境界，所以他还是没有办法去到那个地方投生。所以他修到四禅八定呢，他可以去到胡色界投生，所以他也是可以超越那个三果罗汉圣者的那个地方更高，但是呢他也是没有解脱。所以佛陀本身虽然说生长在这个生死轮回里面这么久然后呢又成为佛陀，他只有一个地方他没有去投生过，就是三果罗汉圣者的境界。真的，因为他从最后一生最后一生他是做一个太子嘛，所以他通过他修行，他也是通过禅修嘛，许大多太子还没有成佛之前呢，他也是一个凡夫跟我们一样的他也是呢自己本身呢成为佛陀，成为四果罗汉呢，他也是通过禅修，他也是通过这个禅修善法，他才有办法体证圣者的境界，脱离生死轮回。OK， 所以呢，悉达多太子呢，他就是在某一个某一年的四月十五日，他就是那一晚呢，他就是在修禅，而且呢，以我们现在的语言来解说呢，当时悉达多太子呢是在修这个内观禅哦。就是米巴山那禅呐、当然在经典里面是没有说，在经典里面是没有说，但是我们看头看尾，慢慢的我们去了解，因为佛陀那时候他所用的那个方法来观的是观他的五蕴嘛，来观他的五蕴，所以他从那边他了解，所以如果我们懂得那个方法来观我们的五蕴的话呢，那么呢我们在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呢，就是叫做内观禅。
叫做内观禅。因为内观禅哦，这个米巴三那禅呢，是在教导我们如何来观我们这个五蕴，如何来了解我们这个五蕴啊。这个就是内观禅修法跟止禅的不同点哦，止禅萨玛达禅的不同点就是在这边了。萨玛达禅修法呢，它是没有教导我们怎样去观我们的五蕴哦，只是它没有它要我们观的目标呢哦，只是一个，这个是止禅。我已经之前我也是一直有分享哦，止禅跟内观禅修法的不同点就是在这边，那个所言就是说我们禅修的那个目标，我们去观的而我们去专注的是不一样。修止禅所要观的目标呢只是一个目标。那么呢修内观禅修法的呢目标呢有四个 OK， 有四个，就是你要观身受心法 OK， 要观身受心法。那么呢当我们在观这个身，这个身就是我们观我们的这个肉体哦，观我们的肉体 OK。 所以当我们在观我们这个肉体的时候呢，我们如果懂得去用这个内观禅修法来观的话呢，我们呢会观到这个肉体呢只是四大组合。所以从我们在观这个肉体的时候啊，这个色身的时候呢，哦，我们只是观到四大，至少就是地水火风嘛，哦，地水火风，哦，所以当你真正懂得怎样用内观禅修法来观这具肉体的时候呢，你到最后呢，你会观到的是这具肉体是没有的，你是感觉到说这具肉体是没有的，而你只是观到的是什么呢？哦，这个四大地水火风。OK， 地水火风。所以我们真正到最后的时候，我们在观这具肉体的时候，你真正慢慢的你就了解这具肉体呢其实只是四大组合。当然如果我们想要很详细的去了解这个四大哦，它的内容是什么，那么我们就必须要从经典里面去了解哦，我们必须要从经典里面去了解哦，因为在我们的经典里面呢，哦，佛陀本身呢也是有很详细的解说四大是什么东西，哦，四大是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必须要从经典，哦，那边下手，然后呢，先从经典里面去认识我们的这具肉体和四大是什么东西，最少我们有一个概念，所以当我们有了这种的概念的时候呢。那么我们用内观禅修法来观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会很彻底的了解，哦，肉体是什么，四大是什么，清楚吗？啊，这个就是第一点我们必须要了解的咯，哦，所以当时我们在经典里面，刚才我提到的悉达多太子呢，哦，当时他就是，是用内观禅修法来观他的五蕴，所以从那边呢他就彻底的了解，哦，他观到这个五蕴，哦，到最后呢是空的咯，如果是 以北传的说法来说就是空咯，所以在北传的这部经叫做性经嘛，性经 OK， 所以说得很清楚嘛，照见五蕴皆空嘛，哦，照见五蕴皆空。他前面有一段就是说行深般若波罗蜜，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嘛。行深般若波罗蜜就是说一个人呢，啊，如果他修行哦，修到他的这个般若波罗蜜，就是说他的这个智慧般若蜜，因为当我们用这个内观禅修法在观我们五蕴的时候，对不对？很自然的，我们看到的是什么？真实法。我们会很彻底的了解我们的五蕴是怎样的，我们很彻底的了解我们的五蕴的本质是怎样的。所以，当我们彻底，这个不是从书本里面，从经典里面而了解的。我们是真正的通过内观禅修法
来观我们的五蕴，到最后呢，我们彻底的了解这个五蕴的本质，英文讲它的捏字呢是怎样的。所以当我们彻底了解五蕴的时候，给我们真正的了解五蕴到最后呢是什么呢？在南传的说法呢就是无我。所以我们修内观禅修法，修到最后，我们真正的了解到从观五蕴里面，我们真正的了解到领悟到无我是什么。那时候呢，我们已经完全彻底的了解五蕴，那个阶段呢，那个境界呢，在我们南传的教法里面呢，就是说我们已经体证了一次的那个涅槃的境界，那个时候呢，只要我们有那个机缘体证一次的涅槃呢，那时候呢，我们已经是什么呢？脱胎换骨，我们已经不再是凡夫了。所以我们那时候呢，已经已被称为呢一果圣者，一果罗汉圣者，这个是重点哦，清楚吗？所以很多佛友呢，他们也很喜欢想要了解，我们体证的一果、二果、三果、四果是什么东西来的。其实我只能简单的与大家分享的，就是说我们，只要有一次我们体证彻底的了解五蕴是无我的，那么我们就是顿了出果了。OK， 你必须要很彻底的了解，清清楚楚的领悟体证无我是什么。所以在南传的教法里面呢，就是说你必须要体证到无我。现在因为我们还没有到那个境界，所以呢，我们会把这个五蕴呢当作是有我，是真实的。所以就是因为在这个世间上呢，和我们所追求的所有的目标，我们去跟人家搞对立还是怎样怎样的，其实我们是为了这个我，是为了这个我满足这个我，所以我们会造了很多很多善恶业。今天我们去行善，我们不是为了解脱的话，如果我们没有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呢，我们去行善，我们去布施，我们去持戒，我们去修行，听懂吗？其实我们再深一层的去了解的话呢，我们去追求 这些目标，主要的目的呢，还是要让我们得到这个肉体上的快乐，我们还是有那个我在那边，因为我要让我的下一个我得到更好的福报，得到更好的享受。所以我们都是为我去做，为我去行善，为我去修行。然后那些造恶者，那些不要去行善的那些造恶者，他们也是因为要满足这个我，为了我要让我自己得到快乐，所以我会去造恶，我会去造恶。我们会去造恶也是为了我，就是因为有我啊，所以为了满足我啊。所以你讲我，你打我，你骂我，你跟我搞对立哦，你不听我的话哦。所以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呢，所以让我们的这些污染的心就升起来。所以无形中呢，又给我们自己造了不好的业，造了不好的业呢，那么呢，又给我们下一生呢，会得到另外一种的肉体。所以那种的肉体我们得到的是什么呢？是给我们去承受那个恶的果报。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佛陀要我们要修这个内观禅修法，然后呢去体证。当你真正有修内观禅修法的话 ,OK, 当我们真正有修内观禅修法的话，那么呢自然而然呢，我们的智慧慢慢成长了，然后呢我们对这个无我呢慢慢越来越了解，所以呢你就会在很多方面追求享受方面，追求善法方面，追求恶法方面呢，你都不会说很紧张，
很发狂的去追求，清楚吗？现在我们懂得这种的道理的人呢，我们的目标呢，就是要追求解脱，要追求解脱。所以呢，我们了解这种的道理，所以我们呢，在追求这个世间的善法方面呢，哦，我们不会看得很重，我们还是要做了，不是说啊，我们不要做，我们还是要做，但是我们还是把重点呢放在修这个禅修善法了。所以你看当时佛陀在世的时候，在经典里面有很多这种的例子哦，都记载着很多，就是因为了解这种的道理，要追求解脱，所以他们放下世间的一切，出家修行。所以很多他们一出家修行了，他们就完全去树林啊，去山洞啊，去偏僻的地方，纯粹去修这个解脱道的。所以世间的那些很多那些东西，他们就不管了，不管了。就好像悉达多太子是最好的一个例子，悉达多太子本身，哦，他是最好的一个例子哦，他就是本身去了解了嘛，他本身了解要追求解脱嘛，所以他就不管了，他就放弃他的这个王子的生活，王子的身份，放弃他的。我们不能说放弃了，OK，我们说放弃呢，就好像，那个用法用那个说法呢，就好像不是很正确。我们只能说放下，在我们真正的佛陀的教法里面呢，是说放下，放下他世间所拥有的一切，听懂吗？如果我们说放弃的话呢，那么我们就永远不会回来了嘛。像如果我们说悉达多太子放弃他的家庭，哦，放弃他的父王的话呢，那么呢，他成佛了以后，他就不会回来了，因为他放弃了嘛，他放弃了嘛。但是他只是放下，他放下，哦，因为他所要追求的目标是解脱嘛，所以他就放下，暂时放下了以后呢，他就完全出家修行，然后呢，他就完全就把所有的这些时间呢，花在禅修方面，所以到。他就拿了6年的时间，然后给他修成功了，所以他修成功了以后，他懂了这些道理了以后，他还是回来他的故乡，然后呢，又将他所领悟的佛法呢，来跟他的家里的人分享，那么呢，他的家里的人呐、啊，所有他跟他有关系的那些亲人呐、啊，哦，亲戚啊，全部了解了佛陀的教法了以后呢。他们也跟随佛陀的脚步，然后全部都出家修行，那么呢，那时他们一出家，他们就是完全就是追求解脱的，记得吗？完全是追求解脱。然后呢，到最后呢，大家都很成功，OK，所以这个就是重点在这边。所以如果今天我们进入了这个佛门，哦，我们必须要很清楚的了解。我们所要追求的目标是什么？哦，如果我们今天没有接触这个原始佛陀的教法的话，哦，我所说的原始佛陀的教法，就是说巴利藏所记载的佛法。OK，巴利藏所记载的佛法。哦，如果我们没有了解的话呢，那么呢，我们所追求的目标，不是教导我们怎样去追求解脱，而且呢。一般上后期佛教的教法呢，都是引导我们，追求世间的善法，而且呢，没有很强调的，没有很明显的鼓励我们、勉励我们在这一生呢，就是要追求解脱，就是要把我们这个解脱呢，当做我们这一生学佛的目标去追求。所以，原始佛陀的教法跟后期佛陀的教法呢，有点不一样了。哦，它的不同点就是在这边，听懂吗？所以，但是因为时代的改变，所以这种的原始佛陀教法呢，是在这个世间上呢，就比较少人在提倡了，因为呢，感觉到包括我自己本身，我也是感觉到，在这个时代，如果我们要鼓励。要鼓励很多人呢，抽出他们的时间，来专注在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
感觉到好像很多都做不到了，很多都做不到了。而且我自己本身呢，也是遇到一些信徒，哦，一些佛友呢，他们本身也有跟我分享啊。他说，哦，门弟，我们真的是这一生真的是想要追求解脱，哦，想要修这个解脱道的话呢，真的是很难呐。他们跟我说很难哦，哦 ，OK， 好像感觉到好像这一生好像不可能呐，好像是没有办法抽出他们的那个时间去修，哦。然后呢，有一些呢，就是对这个禅修这个上法的技巧那个方法呢，也没有好好的去了解，所以呢，他们只知道说，哦，我要修禅啊，我要静坐，但是呢，他们对这个方法，对这个技巧，他们完全不要去了解，所以你不去了解的话，那你怎么去修嘛？对吗？完全根本都不能去修嘛，所以就没有办法咯。所以我只能教的是什么？我只能教的是说 ，OK 哦，既然你已经你的心里面都已经这样认为说很难修了嘛，而且你都已经决定说你这一生是比较难的嘛，所以你已经已经被那个负面的这个思想控制了嘛，所以我们再讲下去的话呢，就好像变成什么，对牛弹琴了，所以对这种的佛友呢。我都不会再跟他们再继续的啊，去讲这个禅修上法，我也不会再会去勉励他们哦，因为如果你一直在跟他们讲的话哦，他们会很反感的哦，因为他们自己都一直认为了嘛，他们没有办法抽出时间啊，而且他们自己都认为说没有很难呐，那就不当工了，不当工了，所以就没有办法咯哦。所以你们如果你们自己本身认为说你们这一生里面呢、啊、OK， 如果你们一直认为说哇，我这一生是没有办法的啦，很难的啦，哦，那么你就要准备咯，哦，你就要准备你的下一生要在哪里投生咯，啊，你不要解脱可以，你这一生里面你不要追求解脱可以，但是你必须要很确定哦。哦，你必须要很清楚的了解你的下一生你的目标要放在哪里，你的下一生你要投身的地方在哪里，你必须要有这个目标的嘛，你必须要有这个方向嘛，清楚吧？所以你可以选择可以不要解脱咯，你有权利，当然你有权利，你不要去选择去解脱，因为没有人可以阻止你的，包括佛陀他。你不要解脱的话，如果你一直认为说很难的话，我相信佛陀如果真的有在这个世间、哦、他也做不了什么的，听懂吗？佛陀，我相信佛陀他也做不了什么，如果你认为很难啊，你不要解脱，在经典里面也是有这样的典故、哦、也是有一些人跟佛陀说他不要解脱，他不要解脱，所以他问佛陀，他请教佛陀，哦，如果不要解脱的话，那么下一生他希望说要投身好的地方去，那么应该要怎么做？应该要怎么做？所以在我们的南传的佛陀的教法里面呢，哦，如果我们要说到好的地方，我们下一生要去投身的话，哦，只有两个地方罢了嘛，只有两个地方。哦，人道跟天道嘛，哎、啊，你回来做人，再重新再来人道投生，或者是说你上天界，而且呢，在我们的南传佛陀的教法里面呢，天界呢不是说一层天罢了，你知道吗？他不好像说外道啊、其他的宗教说，天界就是天界，他们称为天堂。Heaven 就是 Heaven， 英文讲 Heaven， 所以他们的观念里面呢 ，Heaven 这个天堂只有一个，而且呢，他们的说法就是说，你去天堂投身，啊，你就永远在那边，所以你不会倒流了的，你一出生去天堂投身做天人，你永远就是在那边的，所以你在那边是不死的，不生不死啊，不死的，你不会死的，永远就是在那边的，这个是其他的宗教。
的说法，但是呢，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佛陀不认为是这样咯，佛陀不认为是这样，所以天界哦也是有分成很多很多层的嘛，天界也是有分成六层，欲界天里面又分成六层，然后呢更上一层就是这个色界，色界的话呢也是好像有分层，好像也是有很多层不呢，我都忘记了，应该是也是有很多层，那么又有更上一层的，就是无色界。无色界呢，无色界呢又有四层，又分成四层天。所以你看哦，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哦，你会看到整个六道轮回呢是很清楚的一个概念的了嘛，很清楚的一个概念。所以如果我们说我们下一生我们要往生三道的话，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我们要往生哪一个三道，哪一个三道。所以我们必须要很清楚了，但是如果我们没有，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去了解佛法的话呢，我们就不知道了。总之是三刀不是三刀了。但是很多人哦，很多人他们不了解的。你要往生三道，OK？如果你不要解脱了，你不要解脱，哦。你要下一生往生三道的话，那么我们必须要了解呀，我们必须要去了解，要往生三道的资粮是什么？我们说往生三道的本钱、资本是什么？所以我们必须要去了解呀，我们要怎样去累积这些往生三道的资本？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去了解，不是说我要去量。我要去往生三道就往生三道，你没有资本，你阳气，对不对？我们要往生二道的话，也是要有资本的嘛。各位你们不要以为说，哎，我往生二道，我下地狱，我不需要不用本钱，我都可以下的。但是在佛陀的教法里面没有，在佛陀的教法里面，你要往生二道的话，你也是要有资粮的，知道吗？你是要有资本的，知道吗？不是说你想要去就去的。上二道，我们不是说我们想要去就去的，知道吗？也是要有资本呐。但是要往生二道的资本很比较容易去筹备，比较容易去筹备。那往生三道的资本呢，是比较辛苦一点哦。如果你要去筹备，是比较辛苦咯。所以世间上很多人，他们完全不懂这个道理的，所以很多呢，他们就无形中哦，他们每一天我们过的生活啦，每一天我们过的生活呢，我们其实我们已经每天都为我们的这个投生三道的资本在筹备了，然后呢往生二道的资本我们也是在筹备的，所以不管你懂不懂。只要我们的每一日的生活在身口意行为里面，我们造作出来，那个就是那个本钱哦，我们在筹备中了。所以很多人呢，他们没有了解这个道理的。只要我们有对佛法了解的人，我们才比较清楚，比较清楚。所以很多人哦，他们对这个佛法没有了解的话，他们只是认为说。我这一生里面呢，我没有杀人放火啊，所以我没有害人呐、啊，哦，他认为他已经 OK 了的，他认为他已经，筹备，那个资粮，然后呢可以往生善道，他们是这样认为啦，他们以为说我这一生我没有害人呐、啊，然后我没有杀人放火啊，哦，他们就认为说。我就是行善了，啊，我就是下一生我不会往生善道，清楚吗？很多人都是这样认为的，但是如果我们深入去研究佛法的话呢，哦，我们会看到，哦，我们会注意到很多人哦，他们根本都不知道他们在造了这个恶的，知道吗？他们根本都不知道他们已经为他们自己去筹备这些资粮。往生二道去投生的，知道吗？很多人不知道的，知道吗？
如果你有了解佛法的话，你才知道的，你知道吗？所以很可怜的，很多人哦，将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呢，哦，他就知道了。在经典里面，我们也是有看到那些外道修行者，外道修行者，哦，当时佛陀在世的时候啊，佛陀还没有出现在这个世间的时候呢，哦，那时候呢，那些外道修行者也是很出名的，也是很出名的，你知道吗？所以他们所修的那个方法，他们所修的那个方法哦，他们以为他们是在筹备那个资粮往生善道的嘛。但是很多在经典里面呢，我们也是有看到佛陀也是有说，其实有那些外道修行者，包括那些修苦行的那些修行者哦，其实他们自己也是为他们自己去筹备那个本钱往生恶道的。所以我看到经典，我当我去了解这些道理的时候，我很惊讶的嘛，我很惊讶。我在我的观念里面，我认为说，诶，一个人出家了吗？他修苦行是很好的吗？但是他所修的那个行，所修的那个苦行，原来是没有在筹备那他的那个往生善道的资源，反而是往生恶道的资源。所以，比如说在经典里面也是有形容说，当时有一些修苦行者。修苦行者，所以他们怎样修苦行呢？他们就把他们的这些所作所为，就好像说一只动物将来过生活。所以有一些他们就在修那种像狗的生活，像狗的生活。所以他们修苦行呢，如果你有去研究经典的话哦，你会看到很奇怪的，他们所修的那些苦行哦，都是很奇怪的。哦，有一些他们学习像狗这样生活，所以他们走路呢也是像狗这样走路，所以他们吃呢也是像狗这样吃，不用手吃饭的，知道吗？他们不用手吃饭的，就好像狗这样用嘴巴这样去吃吃吃吃罢了。那他们认为这样修法哦，就可以筹备善资粮，往生善道，懂吗？而且他们也认为说这样的修法，就是可以让他们得到解脱。所以当时佛陀出现在这个世间的时候呢，他有解说啦，这种的修行方法，这种修行的方法其实不是在为他们累积这个善业，懂吗？反而去为他们自己本身去累积那个本资粮哦，去以后他们会去投生变一只狗，懂吗？因为在他们的那个，在他们现在所修的那个行为，包括他们的内心里面，他们已经制造出那种的畜生的那种的行为了。桑卡拉，我们在巴利文说，他们已经培养这个畜生的那个桑卡拉，畜生的那个行了，行啊行。巴利文讲 mental， 英文讲 mental formation。所以在他们的心里面呢，他们已经 form 了这种的动物的那种的行为啊，那种的生活，所以他们就是因为已经有了那种的行为，所以变成他们已经产生一种习惯，所以这整个习惯哦，以后呢，就是会让他们去投生变成一只狗。哎，我看到的时候，看到佛陀在这样解说的时候，我很惊讶的嘛，哇，这样也是不对的，修这种的苦行哦，也是不对哦。啊，对习气，他们已经培养那个畜生的习气啊，畜生的习气啊，所以他们以后就是现在他们所累积的这个资本呢，就是给他们自己去投身这个畜生道里面，可怕吗？各位，如果我们没有听闻这法的话，我们所做的一切，我们根本都不知道，我们现在所筹备的是什么本钱。然后有一些呢，他们就是拜火教的嘛，所以拜火教的，所以他们呢每天都是看火的，对他们来说看火呢是很神圣的，所以那些神圣的目标，
对他们来说就是火了，清楚吗？所以他们呢以为说看到火呢，他们就是往生善道。但是呢，佛陀说不是，我在其他的经典里面我是有看到佛陀有说，临终的时候，如果我们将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啊，我们看到火的话，各位，那个不是好事来的，知道吗？我们看到火在燃烧了，哦，你知道那个地方是什么地方来的吗？在我们南传的教法里面呢，那个就是下地狱的，下地狱的那个像出来了。所以那些拜火教的人哦，他们死的时候哦，他们以为看到火，哇，就好像看到他们神嘛，因为他们相信了那个就是他们的神嘛。哪里知道佛陀说这个不是他们的神来的，那个是地狱的火。地狱的火，他们看到，他们以为是看到神。所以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呢，原来你是下地狱哦。所以每天他们都是在去筹备这些资本哦。他们不知道原来那些资本是往生恶道的，知道吗？所以很危险的咯，如果没有了解佛法的话，真的是很危险咯。所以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我们就会很比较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概念咯，往生善道的资本是什么，往生恶道的资本是什么咯，清楚吗？所以有佛法的人呢，是比较有一个保障，比较有一个保障，说我们所做的行为，每天我们去筹备的这些资粮，到底是往生善道的还是往生恶道的？所以这些道理，只有在了解佛法的人才会比较懂。所以没有了解佛法的人呢，完全不懂。所以各位，你不要以为说我这一生哦，我没有杀人放火，哦，我没有害人。你不要以为你是已经造了善事哦，听懂吗？如果我们拿五戒，我们拿我们的最基本的邪佛的五戒来对照，来照我们自己的话呢，那个就是我们会看到我们会给我们自己造了一些不好的业，我们会给我们自己呢去累积那些往生恶道的本钱呢。我们肯定的，你今天你没有邪佛的话，你没有宗教信仰的话呢，你就是不会去杀人的。大部分的人呢，在这个世间，即使你不信因果，哦，你没有宗教的信仰，你也不会去杀人的吗？这是最基本的嘛，哦，你也不会去杀人放火的嘛。世间上会做这种恶事的人，那个是很少很少发生的，知道吗？很少人会去做的，大致上的人都不会去做的嘛。你没有宗教的话，你也不会去杀人放火的嘛，对吗？但是如果我们以这个佛陀最基本的这个五戒来说，来照我们自己的每一天的所作所为，来照我们的身口意行为的话呢，很多我们每天都在犯的，很多啦，这五戒里面啦，差不多有最少有两条戒我们都会犯的咯，最少啦，我认为啦，最少啦，很多人都会犯的就是杀生戒。杀生戒，没有了解佛法的人呢，一定会犯到这个杀生戒的，一定的。OK， 所以我们佛教讲的这个杀生，不只是不杀人罢了，知道吗？各位，你不要以为我不杀人，我就没有犯到不杀生戒哦。只要任何的有生命的众生，我们去弄死他，我们去把他打死的话，那个就是杀生戒啊，我们在犯了。所以你要知道咯，什么是有生命的咯。我们不杀人，但是我们杀那些动物啊，哦，杀那些飞虫啊，杀那些蚂蚁啊，蚊子啊，就是那些总之就是有生命的那些众生，我们去杀，就是算杀生了。
所以你说你没有放，你没有去累积这个资本，啊，你我们哪里可以说我们没有去累积这个资本去恶道杀生，就是那个往生恶道的资本呐、啊，对吧？那偷盗呢是比较少人犯，一般上的人呢偷盗呢是比较少了，很少了，哦。以前我没有学佛的话，偷盗我也是没有什么去犯的嘛，我们很少去偷人家的东西的嘛，只是小的时候，尤其是我们住在城市的，啊，我们住在城市的话啦，我们都很少有机会去偷人家的东西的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没有宗教信仰的话，哦，我们不是佛教徒的话，那么偷盗这条戒呢，一般上我们都很少会去犯到的嘛。啊，除非我们去住在乡村里面，哦，住在乡村，啊，尤其是我们去住在接近有果园的，啊，我们最多会偷的是什么？偷人家的水果罢了咯，所以去偷人家的水果，听懂吗？然后呢，偷人家的在印度很多很多那些贫穷的人呐、啊，哦，贫穷的人呢，他们都会偷我们的花咯。所以我们种的花放在外面呢，哦，如果开花了，隔天他们就会来偷，哦，都会来偷，所以他们会偷花，会偷我们的鞋子啊，哦，在有一些像印度那个国家呢，就会比较有这些小贼啊，我们说小贼会偷我们的东西，但是在马来西亚我不认为会有很多，我不会在马来西亚。哦，应该偷盗这方面呢，应该是比较少人会去做这个工作了，哦，做这个恶业了。那么邪淫戒的话呢，第三条戒的话，应该会很多，会很多。OK， 所以现在有很多那些有小三的啊，哦，有第三者的啊，结婚了，哦。又有第三者这样啊，这个就是放邪淫戒了，哦，这个就是也是一般一般啦，哦，一般一般啦，第三条戒比较少人犯啦 ，OK， 还是有人犯，但是还是比较少，啊，最多犯的这个恶业的就是这个第四条戒咯，第四条戒呢，哦，很多都是犯，包括佛教徒也犯，啊，包括很多邪佛的。哦，他们也是犯第四条戒，第四条戒犯最多的了。哦，第四条戒就是不妄语戒啊，不两舌啊，不恶口啊，不绮语。这个不绮语就是说讲东讲西啊，讲有的讲没有的啊，啊，这个就是算第四条戒咯。所以这条戒很多人犯的。哦，讲是非啊，讲人是非啊，讲偏话啊，很多这条戒很多人犯。所以每个人都每天啊，差不多每天哦，包括我们佛教徒也是很多。所以有时我佛友也是自己跟我说，有时他说他不偏不可以，因为他家里的人啊，有时他不偏不可以，所以他说没有办法，我一定要偏。所以他感觉上这条戒他们要吃比较难。所以有时你们在家人哦，你们在家人有时第四条戒呢是很难做到咯，很难做到咯，哦，大致上你们都会犯咯。哦，有时你们要骗你们的儿女，哦，比如说他小孩子不要吃饭，你要骗他啊，他会吃，他不做功课，你骗他，可能你说啊，你快点做完功课啊，我会买什么东西给你呀、啊，啊，你好好读书啊，啊，拿第一名、第二名啊，我会买什么东西，你会买礼物给他，你会骗他，听懂吗？啊，很多方面的这个骗方面呢，哦。有很多方面的啦，要讲也讲不完了，所以大致上我们每个人都会犯这条戒的，听懂吗？要怎样守不杀生戒、啊、这个就是看你有没有对这个因果了解吗，你怕不怕因果，问题说你怕因果吗，重点就是说你怕因果吗，啊，如果你不怕因果的话呢，你这条戒你肯定你很难守的，很多人就是因为不怕因果才会去犯戒的嘛，才会去犯戒的嘛，所以今天我们就是怕因果，所以我们不敢去犯戒，所以相信因果很重要的咯，所以你要看一个人他会不会犯戒，他敢不敢犯戒，
就是你要看那个人他相信相不相信因果业报了。如果他，而且他相信因果业报，相信到什么程度，多少巴仙，他相信了。所以你相信因果业报越多分的话，那么你肯定你会守得很好，自然你会守的，自然你会守的。啊，所以你看外面的人，他们就是不相信因果了，所以他们杀生啊，犯这些恶行，他们不怕的，反正他都不信因果嘛。所以我讲了嘛，我们每一个人修相信因果的程度到什么程度，这个就是看个人的嘛，这是看你们个人相信因果的程度到什么程度了，30分呐、啊，40分呐、啊，50分呐、啊，60分呐、啊，70分，看个人了，看个人了。所以你越相信因果越高分的话，那么很肯定的，所有的恶行呢，哦，你自己都会自动，你会守的。今天你还敢去犯这些戒哦，就是证明说你对因果呢还没有很相信，还说不说很接受了。如果你真的相信你真的接受因果业报的话呢，你敢去造这些恶行吗？你不敢哦，像我们不敢哦，我怕哦，你会怕的，所以这种的怕是好的，你会怕恶果是好事来的，最怕你不怕，最怕哦你不怕因果业报，所以什么恶你都会敢做，所以那些你看那些不信因果业报的人哦，他们是无法无天的，无恶不作的。然后很多，你看这些会敢，连父母亲都敢杀掉的，连儿女都可以强奸的，连可以自然连乱伦都可以搞出来的，所以这种的人，哦，你说他相信因果吗？他不相信。相信因果的人呢、啊，自动啊不会去造恶行的，所以你从一个人的这些戒律里面呢，你就可以去看到，OK，他是否相信因果。去快餐店多拿纸巾算偷盗吗？你是故意拿带回家就算了，因为这些纸巾哦，它是你现场用的嘛，你现场用，他给你是那个东西是给你现场用，那是你用完了你要走的时候，你顺手拿多几张，那个是偷了，那算偷了，哦，因为那个东西很多，有一些东西呢，它是给你在那个地方去用罢了。不是给你拿回家用，除非你在那边拿了那些纸巾，你用了，你可以带回家，但是你不是你用了你丢掉，你要重新特别拿回去，那个算偷了，那个算偷了。如果你去问老板的话呢，他一定生气的。他说如果每个人这样，不是他不是完蛋，如果每个人这样啊去拿了，他不是要亏本，对吗？所以那个纸巾，他给你们用的是，真的是你需要你才用的嘛？但是现在人不是哦，那顺手牵羊多拿回去，那个算。如果严格上来说呢，那个是算了，算了，因为他那个东西呢，他已经清楚的给你知道说你在当时那个地方用到了，不是给你拿回去。啊，所以这些东西你们要知道，就好像我这边啊，我们这边呢也是有放一些饮品，比如说有放一些 Milo 啊，包装的啦，3合1的咖啡呀、啊，哦一些饮品，所以我这边呢我是放在一个地方，而且我是写 for devotee 啊给信徒用的，但是我们的重点在这个道场是当时。我们这些东西是给你来到场的时候呢，你可以在这边用，你要用多少都可以，但是呢，你不可以拿回去，因为这些东西不是给你带回去的，所以你不要以为说啊，for devotee 啊，可以拿回家，那个不是那个算偷了的吗？所以这些道理你们要清楚的，哦。好像飞机，你们坐飞机的时候。哦，飞机上有提供我们的那个被单呐、啊，然后还是一些东西呀、啊，啊，那些东西你不可以拿的，那么 你不可以拿的。如果你拿的话呢，就算偷咯。
因为那些有一些东西是给我们在那个地方用罢了，在那个地方用罢了。啊，如果你拿回去就算偷了，算偷了。所以这些道理你们要清楚哦。哦，那些那你们在 office 用的东西，哦，你们如果是在 office 啊公司的 office，你们是用很多笔啊、rubber 啊、纸张，全部你们只是在公司里面 office 用罢了的，你不能说带回家自己变成你自己的东西，你拿回去用，懂吗？除非那些东西你是用来是做公司的东西，啊，你是拿来做，比如说你拿纸回去，你是印公司的那些东西，啊，印公司的那些文件你拿回去，因为你时间不够，你在 office 你做不完，你拿回去印，那个就另当别论，那个不说。但是你拿，比如说你拿纸张回去，你印你的文件，印你的东西，那个是算偷盗了，你偷公司的，啊，偷公司的东西哟。所以这些东西你们有时要很清楚的，知道吗？必须要很清楚。所以有一些东西你去，比如说你去参观，比如说现在很多人啊，他们坐飞机啊，我就讲飞机，有一些那些餐具，啊，有一些餐具啊，那个叉，那个汤匙，一些杯子啊，那些不可以拿的，知道吗？那个不可以拿的，因为我曾经问过，我曾经有跟那些空中小姐，哦，问过，我说，诶，这些东西呀，我们想要拿回去可以吗？她说不可以的，啊，空中，我才从那边我了解，哦，原来这些东西哦，在飞机上里面的那些餐具哦，是不可以拿回去的，尤其是那个铁的，不锈钢的铁做的那些汤匙啊、杯子什么啊，不可以拿的。除非那些 plastic 哦，吃了丢的啊，一次用的那个就可以了，所以你要确定哦，哦，你要确定哦，OK。所以这些是比较 new 的啊，比较 new 的东西啦，所以你要多了解，所以你就不会犯咯。所以你不了解的话呢，哦，你就犯咯，你就会犯咯，听懂吗？所以有一些人哦，有一些人呐、啊，他们去餐馆呐、啊，比如说他们去咖啡馆。哦，他们去喝咖啡呀、啊，去喝饮料，然后呢，那边呢也是有提供小小包的，一包一包的那个糖白糖啊，还是brown sugar 嘛，蔗糖嘛，是吗？所以有一些他们带回来的，那么其实这个不能的。你在餐馆，在咖啡馆哦，所有的那些白糖啊，brown sugar 什么啊，你只能在那边用，你要用多少都可以，但是你不可以。把它带回来，带回家，那个算偷了的，算偷了的。所以这些道理你们大家要很清楚啦。所以你说，哦，我们不会犯戒吗？会犯，有时我们犯到我们都不知道了，真的。所以那些去恶道投生的那些众生是很可怜的。所以我一直说，会去恶道投生的那些众生是真的很可怜的。为什么我说他们可怜呢？因为他们根本都不知道他们在犯戒，他们根本都不知道他们在造恶业啊，所以他们无形中给他们自己累积那些资本，往生恶道。所以他们也很多很多众生哦，他们也是蒙查查的，知道吗？很多众生都是懵懵懂懂的、蒙蒙查查的，会去投，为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去恶道投生的，知道吗？所以众生没有听闻佛法呢，是我时常讲哦，真的是很可怜呐、啊。真的是很可怜，所以我就说你们会有那个心，会控制你们的心来听闻佛法呢，是你们自己赚到罢了，是你们自己赚到的，我们没有赚到的，啊，我们做我们自己的本分，我们做我们自己的善业，跟你们讲罢了，所以你要听，控制你的心听，你不是赚到哦。赚到什么？赚到你不会去累积恶业咯，反而呢，你会去累积善业咯。道理就是这么简单。所以佛陀说法就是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给我们去了解。所以你今天会不会犯戒，就是看你，重点就是看你对这个因缘果报、因果业报呢，哦，你相信多少，你接受多少，这个就是看个人的嘛，听懂吗？所以我也不能强迫你们一定要接受的嘛。所以你如果你今天还会犯戒，
敢犯戒，还敢犯戒，就证明说你在你的内心里面呢，你还不说很会接受，很能接受因果业报、啊、你还不信哦，可能你信了，但是你可能你的信的那个分数很少，可能 10% 罢了，18% 罢了。所以只有你自己让你的内心接受因果业报，那么呢你在这个恶业恶行方面呢，你就不敢去犯咯，你不敢去做咯。然后呢另外一方面呢，在善行方面呢你也会特别的精进，特别的努力去做咯。所以有时我要看一个人，呢，他对因果业报相信到什么程度呢，我不去看他的恶，我不去看他的恶行，我是要看他去追求这个善行有多精进，有多精进咯。所以如果一个人呢，他不在善行方面哦，他也没有什么心要去做，又好像有可以没有可以的话，你就自动你会了解这个人哦，他就不大相信这个因果业报，他不大相信。如果他相信的话呢，他哪里敢放逸，他哪里敢休息呢？不敢休息了吗？哦，他会很珍惜他的姻缘，珍惜他的这一生缘，在行善方面他会比较积极的吗？今天你可以跟我说，哎呀曼迪啊，我这一生我不可以啦，我很难去修这个禅修善法，很难的啦，哦，我只能告诉你咯，你的内心里面呢，你根本都接受这个因果业报呢是很少分罢了咯，那个分数很少咯，可能5%咯，可能10%罢了咯。所以呢你想要追求这个禅修这个善法呢，那颗心哦，没有那种力量咯，没有那个力量去做咯。你的内心根本都不相信因果报吗？因果业报你不相信吗？因为我们只有知道说这个善行我们去做的话呢，它就是给我们得到很高尚的果报嘛，很高尚的果报就是可以脱离生死的嘛。你今天你还说很难做，你做不到，就是证明说你还不相信这个因缘果报咯，你还不相信咯，我做我得咯，你不相信咯。表面上你是学佛咯，你说你是拜佛的咯，你拜佛罢了，但是你不是学佛咯，你会念南无大沙咯，你会念三归五三归，但是你的内心里面呢，你对这个因缘果报呢还是很少分数了。所以你的那个力量哦，你相信的那个因缘果报哦，那个力量呢还不能推动你去修这个禅修善法。所以很多人就是这样，所以世间上就是很多人哦，在这个善法方面呢做不到哦。所以你就不用解脱了，不用解脱了。我今天我看到很多就是他们对这方面呢，他们不是很了解哦，尤其是很多学佛者，他们呢就没有真正的去了解佛法。所以目前我出家这么多年了，我所观察到的是很多佛友呢，他们都是注重在布施罢了，在布施罢了。所以在听闻佛法方面呢，然后在修行方面呢，哦，他们就比较弱，所以很多人只是来布施罢了，布施回去了以后就什么都没有，就好像普通人一样。所以呢，这种的人呢，我曾经跟大家分享了嘛，哦，我们在修这个禅修善法，最主要的目的呢，我们就是训练我们自己得到那个技巧，或者是得到那个本事呢，来控制我们的心嘛，哦，然后呢，不要给我们的心呢想东想西啊，胡思乱想啊，对吗？这个才是重点嘛。所以我们修这个禅修善法呢，哦，我们重点就是说要培养那个本事，培养那个技巧，住酒店时一盒纸巾用不完而拿走也是，那个纸巾
你所讲的在酒店的，如果是那个纸巾是专门给那个客人用的，那么就 OK 咯，就 OK 咯。所以有一些在酒店里面的有一些东西，我们可以，你一用它，你就是要用完的，啊，那个就可以，那个就可以。我刚才你讲的是餐馆吗？餐馆的纸巾呢，都是不可以给人家拿的吗？只是给你在那边用，哦，但是纸巾在宾馆的话呢，在酒店的话呢，一般上呢都是给你们旅客用的，都是旅客，因为你开过了哦，他们不会再用了的，所以每次哦，这一般的旅客住了，所有的东西用过的，他们都要清洗掉的，哦，他们可能要拿去自己用啊，还是丢进垃圾桶，我就不知道啦。所以每次你去住酒店的时候呢，所有的东西啊都是新的嘛，哦，除非厕所纸啦，厕纸啦。那纸巾应该是可以拿在宾馆的哦，那个你用了谁敢用啊，对不对？所以不一样啊。所以刚才我回来讲哪里哦，讲到哦都忘记哦，都忘记哦，刚才讲到哪里哦，哇，记不起来哦，一下子被你的那个问题问了一下，我的东西要讲都跑掉了。哦 ，OK，又回来了，又想到了，所以我们修禅的目的就是说，我们要有本事，最基本啊，我们不要暂时不要谈到解脱 ，OK， 啊，那个是比较长远的路途啊。我现在要讲的就是说，我们在修这个禅修这个善法的时候呢，哦，即使我们这一生没有办法得到解脱的境界，但是最少呢，它可以让我们呢，哦，有那个本事。去控制我们的这些胡思乱想的心啊，那个才是重点嘛。所以很多人哦，他们没有修这个禅修这个善法哦，只是会布施。所以他们很多，我看很多，他们将要临终的时候哦，他们的心开始乱了，开始颠倒了啊。最近我有一个佛友跟我说，他有一个亲人也是，目前也是遇到这样的问题了。哦，他也是跑道场的啊，他也是跑道场，但是他没有听闻佛法，然后呢他没有禅修的，所以进来呢他健康出现问题了，健康出现问题了，所以他去住院了。所以他在去住院的时候呢，他的思想开始乱了，所以他住在医院呢，他以为他住在家，他住在家的时候他以为他住在医院，所以他的心呢开始已经模糊了。他开始已经模糊了，而且呢又胡思乱想了，他开始已经心里面呢开始没有自己了，所以看到他现在目前他整个人呢好像不一样的人了。如果我们以普通话来说，就是说这个人呢就是时间倒流了。这个人呢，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看太多了嘛，一个人哦没有好好修啊，哦，尤其是在这个禅修上法呢，他们没有好好修的话哦，他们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哦，你会看他整个人是另外一个人了的，知道吗？已经完全是不一样了，而且他的思想哦，他的想了已经很乱了的，已经很颠倒了的。白天是晚上，晚上是白天了的啊。这个就是到最后的结果呢，没有修禅修善法的话，最后的结果就是说，你临终的时候，你将要离开世间的时候呢，你就有这样的形象产生了。你会这样，你而且呢，他可能再生的时候，我也是听说他再生的时候，他的戒呢也不是吃得很好，尤其是他的第四条戒，他很喜欢讲是非哦，很喜欢讲东讲西，讲有的讲没的哦，所以他犯了这个口业，所以你看他再生的时候哦，他只是会布施，但是他没有闻法，他没有修行，他没有持戒，他没有修禅嘛。所以到最后他得到的果报是什么？所以我说，哦，你们现在很健康，现在我们大家很健康，所以我们看不到他的果报显现，懂吗？因为我们善业还很好嘛，现在我们还很 OK 的，我们健康 OK， 我们善业还很好。所以当我们的这个做人的因缘将要结束的时候呢，这个就是看我们平时呢这个修行，看我们平时的修行，看我们平时的这个善业，哦，有没有一直在加强，一直在加强。所以如果我们平时没有很努力的精进，哦，去加强我们这个善业的力量，所以当我们这个
做人的因缘将要结束的时候，那个恶业恶的因缘就产生了。所以这个恶的因缘在产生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会看到了，哦，我们就会看到了，我们一整个人呢就开始变样了，开始你会感觉他很不正常了的，他的想法啊，他讲出来的话呢，哦，开始已经不大正常了的，他已经乱了的。所以我看到很多这样的例子咯，很多例子咯。所以为什么我一直要鼓励你们，不管怎么样呢，你们一定要抽出一些时间，哦，在修这个禅修上法了。哦，开始的时候呢，我只能跟你说是很难很难咯，但是你不可以放弃了，你不可以放弃。所以这个本钱这个资本呢，哦，你还是要想尽办法去筹备它。所以如果你不想尽办法去筹备这个资本哦，那么你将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你就看得到了，看到你的这个不好的果报哦，不好的因缘开始来浮现出来了。到那个时候哦，你根本都不知道了，你根本都不知道你自己是什么人了的。但是你的身边的人，你的亲戚呢，就看得到，就是看得到。所以那个佛友来跟我讲起他的亲人现在是怎样怎样情况的时候，我就直接跟他讲，他已经变样了的，他已经说他的寿命哦，就是将要结束的时候呢，他的那个恶缘哦，开始来扰乱他了。所以我就跟他们说咯，你要准备咯，你要准备啊！我看很多这样的人呐、啊，所以我就跟他说，你们现在开始家里人要准备了，他的时间到了，所以没有办法咯。没有办法，你现在很难的，你要改变，因为平时不修嘛，所以你到临终的时候你才来修哦，就很难了、啊，各位真的很难，而且你在那个时候呢，你完全根本都你不知道了的，你完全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了的，所以你如果你这样的不清楚的心、混乱的心、颠倒的心哦，去投身啊。各位你说你会往生善道吗？很难哦，很难哦。因为往生善道的人哦，他在临死的时候哦，他在临终的时候哦，他的心很清楚的，很 stable 的，很定的，没有起恶念的啊。所以你要看一个人哦，往生善道往生恶道，你看他临终的时候，看他怎样，看他的心，看他的造作，看他的心有没有乱，看他有没有乱讲话啊。这个就大约你可以看得到了的，你大约可以知道一个人他可以往生善道还是往生恶道的，就是在他临终之前几小时内几天前，你就大约可以猜出一个人可以往生哪里。在我们的这个南传的传统里面呢，也是有记载这样的故事嘛。这个故事呢是发生在西兰卡的。所以呢有一个赌夫，就是说他在生的时候哦，他是杀猪的哦。那么呢他养了一个儿子出家修行，而且在那个故事里面呢有记载说他儿子出家修行成为罗汉啊，老爸是杀生。但是他儿子出家修行，所以你看他儿子跟老爸的业完全是不一样，儿子出家修行成罗汉，老爸没有出家修行还是继续杀生，所以两个人所造的业不同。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错误的观念是什么？儿子出家可以协助到父母亲得到好的果报，这个是错误的观念来的。 OK， 儿子所造的业是儿子的业，父母所造的业是父母亲的业，所以呢两个人所造的业呢是不会互相影响的。所以你不要以为说儿子出家可以协助父母亲呢而得到好的果报，那个不是我们南传佛教的说法。 OK， 因为我们南传的佛教的说法，不管是谁，儿子也好，父母也好，太太也好，丈夫也好呢，每一个人所造的业是不一样，所以每一个人要自己去承担。我们不能说因为啊，我现在我是一家之主，我是太太啊，我所造的善业，那么呢而你父啊丈夫呢他们也不需要行善了，因为我一个人行善就可以了，这个不是我们南传佛教的说法。
OK， 南传佛教的说法就是每一个人造业，每一个人要去承担的，所以父母跟儿子儿女的业呢是不一样的。儿女有行善，父母没有行善呢，我们做儿女也帮不到什么的，因为父母亲所造的业他自己要去承担。儿女被父母造行善，儿女没有造善业的话呢，父母亲呢也是没有办法去协助儿女他们所造的业不需要去承担，没有这样的道理的。这是我们所认识的南传佛教的造法，个人所造的业个人去承担。 OK， 所以这个道理你们要清楚。所以你们家里的人亲人呢，如果不没有行善，没有去修行的话呢，你是没有办法的。你最好先把你自己的业搞好来，你自己去行善去修行，你没有办法去管他们了的，就是这样，道理就是这么简单，记得吗？所以他们不修，你自己一定要修。因为到最后呢，我们每一个人离开的时候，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呢，我们是每一个人呢都是带着我们本身的业去投生的，所以这个道理我们必须要很清楚哦。所以呢，你要知道每一个人父母亲影响儿女造善业，这个是肯定的，肯定父母亲也是有业。像就好像现在我跟你们开示讲解佛法，我在影响你们去行善，这个我自己也是有功德嘛，对吗？你我可以影响一个人去行善，我就多一份功德。我现在有190个，目前我看到190个，如果有150个听了我的课，150个开始修行持戒行修禅，那我就有100份的功德了嘛。所以我在鼓励人家行善，这也是有功德的。那么如果我去鼓励人家去造恶，我引导人家去造恶，我也会得到果报吗？所以善恶是很公平的。所以你们不要随便去引导人家去荷兰哦，你不要引导人家，不要就教导人家去造恶，你也是有业的哦，听懂吗？你教导你去引导人家行善，你教导人家行善，你有果报，听懂吗？病患者在医院不省人事而往生，当下往生，这个我们很难讲。这个呢，我只能跟你说，每一个人往生，不管他在哪里，不管他清楚还是不清楚，最后一念，那个念是什么心，是什么念，我们就不知道了。我们没有办法看到每一个人将要死的时候，最后一念是什么念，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了解了。因为我们最重要的，平时如果我们没有行什么大恶的话呢，我们就是靠临终业嘛。临终业，听懂吗？临终业就是说我们最后一口气断气的时候，我们那一颗心是什么心啊？那个才是重要，那个才是重要。所以呢，有时候呢，我们表面上我们看一个人呢、好好的坦住哇这样死，我们以为他往生善道的嘛，但是我们不知道他临终一念是什么念。如果他临终一念是善的话呢，那么他肯定是往生善道。如果他临终一念是恶的话呢，完了。即使你因为我们经典里面已经说得很清楚，如果我们没有得到出果、恶果、三果、四果的境界，然后呢我们没有得到出禅、二禅、三禅、四禅的境界，我们呢未来是在哪一道投生呢是没有 guarantee 的哦，没有 guarantee 的哦，没有保障的哦。只有那些登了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初果、二果、三果、四果这八种人呢，他们的下一生是肯定了的，不会往生二道，肯定是三道100%分了的。但是如果没有呢，我们如果不是这八种人里面的其中一个，那么我们最后我们死的时候就是要看我们最后那个念头是善还是恶咯，清楚吗？所以我就在引用一个经典里面的一个故事，你们大家也听过，我也是讲过的。一个比丘出家人在佛陀时代没有修到初禅、二禅、三禅、四禅，没有修到初果、二果、三果的境界，他还是普通的一个出家人。
但是呢，他最后死的时候，临终一念，他想到他的袈裟，他执着他的袈裟，只是那个念头让到他呢下一生投生在畜生道。但是如果我们普通人，我们只是外表看，哎，一个出家人呢，他死后一定是往生三道了的，一百八星了的，对不对？现在你们看，比如说我现在我死了，对你们来说啊，这个曼迪慧者法师哦，他一定是往生三道了的。你们只是看外表，你们看的东西不彻底，但是你们不知道我在死的时候，我的最后一个念头是什么念头啊，这个才是重点哦。所以你现在呢，你要问我们出家人，任何一个人哦，你去问我的妈妈死了，她往生三道吗？她死得很安详啊，她坐坐就死掉了。曼蒂，她会往生三道吗？我不敢跟你讲哦，对吗？因为呢，我根本都不知道他最后一念是什么念。你不知道他可能最后一念他是起恶的时候呢，一起恶他嘣他就投生了，那么他一投生的时候他就坐在那边了吗？所以我们表面上我们看他是好像诶很好死哦，应该是往生上道。其实呢，我们很难给你一个答案。就好像刚才我讲的那个出家人，我们哪里知道他会往生畜生道，做一只那个什么那个昆虫，做一只昆虫，他做了昆虫回来，是原来他是因为制作那件袈裟，所以他回来制作那件袈裟，那个昆虫就出现在那件袈裟那边。这个是经典里面有这样的典故，而且佛陀有神通嘛，佛陀知道，佛陀有看到，哎，这件袈裟暂时你们不要碰，因为那个出家人死了，他变昆虫回来黏住，如果你现在去把那件袈裟清理掉，那个昆虫会生气，他一生气他就死了，他就直接往地狱去了。哎呦，还有这样，连昆虫，你看昆虫啊最后一年死的时候，他起嗔心起恶的心，他也是更加往下沉啊，还在继续在恶道里面去投生啊。所以这个最后的一个念头呢，各位，我们没有任何人可以去了解，除非他有神通。所以你去问某一个人，某一个出家人呢，如果你去问他，他说哦，放心，他这样死是吗？他往生恶道了。哇，如果是这样的话呢，他可能会犯了这个大妄语戒哦，这个出家人可能会犯戒哦。因为是靠他推测出来说这个人会往生三道，可能他就往生二道去呢。你是不是在打妄语？你以什么本事来确定说他往生三？你只是看他的外表吗？像刚才你这位佛友说，哦，他不省人事，他就这样躺着不省人事，你知道他不省人事？他不省人事啊，他最少他知道东西的。那么我为什么我知道呢？我跟你讲一个是真实的故事。我母亲啊，有一天晚上啊，他突然间他的血管爆裂咯，就是他的血管啊，脑袋里面的血管爆裂，所以他整个人呢就昏迷掉了咯。昏迷了，然后送去医院，医院说因为他里面哦，里面的那个血管啊爆裂了，所以呢他的血呢就从内流了。所以我去医院看他的时候呢，他的鼻子有流血，然后他耳朵就流血。为什么呢？因为他血管里面啊爆裂了，所以他的血是往内流出来了。所以医生跟我们说，我母亲呢他会不省人事了，他已经不变成植物人了咯，变成植物人了咯，所以他根本什么都不知道哦。你懂吗？表面上我们是看他是好像说不省人事，哦，我们以为他不知道，但是他，我们跟他，我们可以跟他讲一些话的时候，他还会流眼泪的呢，他会流眼泪的呢，听懂吗？所以他还有意识的呢，他还知道的呢，
只是他不能动罢了，因为他脑血管爆裂了嘛，弄到他整具肉体不能动罢了，但是他的意识还有诶。然后呢，我姐姐他们记得他，我母亲有那个一手环呐、啊，那个手环呐、啊，一手环是吗？哦，所以他们就想到说，诶，这是妈子老妈子的这个一手环，所以我们既然是他的，所以我们就给他带，希望说给他带走了，反正他的东西我们也不想要嘛。然后呢，那个一手环呢是比较小，比较小。然后呢，我姐姐他们跟他把那个一手环要给他穿在手上的时候呢，那是很紧的嘛，很紧，很紧的。那怎么样？他们就硬硬把它推进去。所以当他们硬硬把那个一手环推进去的时候呢，我母亲还会感觉痛的那嘛，她会摇的嘞，她会哎哎，她还会感觉痛的嘞。所以医生说他已经脑死了的嘞，但是呢，他还有感觉的，他会感觉痛。如果他不会痛的话哦，他应该不会有什么一灼啊一灼，他应该不会跳了的吗？他不会竖了的吗？他就会痛的了嘛，他就会痛了的嘛，他会痛。所以我就相信，因为他们没有佛法，他们不知道。我有佛法，我就知道，一个人还没有断气，他的身跟心还在。还合一的，他的那个精神呢，还存在他肉体里面的，啊，这个就是你不要以为说哦不省人事，他不知道，其实他知道的，只是他肉体哦是不能动了，因为他脑血管爆裂了嘛，影响到整具肉体，他不能动了，好像植物人躺在那边罢了，哦，但是他有感觉的嘞，他有感觉，他还会哭的，你跟他讲，叫他安心啊，怎样怎样，他会哭的嘞。他可能还听得到的，只是他没有反应罢了。这个就很证明说，佛陀讲的咯，一个人还没有断气，他的精神还在肉体里面啊。然后呢，等咯，等时间咯，等到他断气了，整个人砰啊，那个是他就完全没有呼吸了。只要他还有呼吸，他有生命啊。真正一个人死，他就没有呼吸了。啊，那个时候呢，他就去投生了的，马上他就要去找一具肉体了的，他身心一定要合一的，所以你一离开这具肉体，所以你的业，你所造的业就会马上，啊，引导你去找另外一具身体，所以看你的业是什么业，你如果你的业好，你不是找的比较好的肉体给你哦。如果你造恶的话呢，你没有福报的话，没有功德的话，他不是给你去找那些恶道的那些众生的那个肉体给你哟、哦。所以我们不能说他去哪里。我母亲我就知道了，他也是不省人事啦、啊。医生已经跟我们讲了，他已经是脑死了的，他不会再，不会再活，他不会再站起来跟我们讲话，好像普通，他不会好了的，只有等时间罢了。啊，他也是不省人事，但是他往生哪里呢？我们就不知道了，我也不敢讲。所以那时候呢，因为我用佛教的方法，我就找一台那个唱佛机念阿弥陀佛的佛机啊，我就在放在他旁边咯，放在他旁边啊，我就跟我母亲说，你现在什么都不用想，哦、啊，你专注在这个佛号啊，你好好专注在佛号就可以了，什么你都不要去想了啊。所以他有没有做我就不知道啦，所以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因为我看不到了吗？他也不能跟我讲了吗？我只能做的就是用这种方法，希望说我母亲在死的时候，她的心还在佛号那边，虽然是北传的，但 OK 的，她心还是说南无阿弥陀佛，她心还是想南无阿弥陀佛，最少她的这颗心是怎样呢？是善的，没有起恶咯，没有起恶的心呢，就是比较好，可以往生善道咯。这是我们能做的，就是这样罢了。其他的我们什么都不能做了，啊，除非你在他旁边一直念经给他，一直念经、念经、念经、念经咯，就可以了。我曾经教过一个信徒也是哦，他父亲也是中癌症第四期，医生也是叫他回家等时间了。所以在等那些时间的时候，几天，哇，他父亲哦一直变形了，那么他的心很邪恶了，那么哇就很不定了，那么。然后呢，那个佛友来找我，他是北传佛教徒来的，他是北传佛教徒。我就问他，
OK，你因为她是女儿嘛，所以我问她，你会念什么经？哦，她说她会念地藏经，哦，她是北传的，她会念地藏经，所以我就跟她说，OK，你现在哦，你回去啊，每天呢，你有空哦，每天你就坐在你父亲旁边，你就念经，念，你有什么经你会念就对了啦，就是在你父亲旁边，你就念经给你父亲听，哎，她就开始感觉，哎，她父亲哦，念经了哦。他父亲呢会比较定下来的，那么，所以他的父亲的那个所作所为呢，不会像之前几天人这样乱，然后嘛，他的心呢也是比较平静，所以呢他就念，一直念咯，所以我就鼓励他，你就念就念，然后他跟我说，他父亲死的时候呢很平静的走，啊，我就说很好啦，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他父亲哦。在最后的时候哦，如果他的心呢是很专注，在听他的女儿念经的话呢，因为那时候他的心是善的嘛，他的心是安住在善法上嘛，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呢，他父亲就往生善道咯，啊，这样就有可能啦。但是我不敢跟你说是100%啦，最少他女儿感觉到，自从他开始给他父亲念经的时候，他父亲的心呢比较平静了。啊，这个就比较有希望啦，所以各位，你不要去找什么出家人去念经给他，你自己念。你24小时在他身旁吗？啊，你24小时在你那个亲人身旁吗？我们出家人，我们去一下子念完经，我们就走了吗？走了以后，那么他的问题还没有解决吗？因为他的心很乱，所以你能做的，你做儿女的，所以你必须要在他旁边念佛号给他也好。你不会念经也不用紧，你念佛号给他，啊，你跟你的那个往生的亲人跟他说啊，来妈咪还是爸爹地，来你放心啊，我现在念经祝福你啊，给你可以平平安安的哦，啊，赶快复原啊，赶快什么什么，你讲跟他讲好话，一直讲好话，所以你现在用心来听我念佛号或者是念经啊，你安静的听，所以他一定听你的。一定听得出，如果他要听就好咯。所以刚才我讲到那个故事，他父亲，在生的时候，他就是杀猪的，啊，因为他为了生意嘛，没有办法，所以老来呢，他就出家，因为他儿子出家嘛，而且他儿子是罗汉，他懂得那个方法，所以他父亲呢，晚年出家，出了家，他修不成功嘛，他也是不能修成功，然后呢，他将要死的时候呢，那么呢，他开始乱了，那么他的开始，因为他杀生的那个业浮起来了，所以他看到呢那些狗呢一直来咬他，一直追他来吃的嘛，来咬他，哦，那个就是他看到什么呢？那个他要往生那个恶道了，就是在地狱哦，啊，因为地狱呢有一个地方有一个地狱呢，就是你。去那边投生呢，你就是给那些动物狗啊，一直咬你就对了啦。所以他父亲呢就看到那种的像一只狗一直来追他咬他，所以他很怕哦。所以他的儿子知道了，哇，他这个父亲哦，他现在这个业不好了，浮起来了，所以他快点呢就找花，找一些供养这个佛塔的那些东西哦。所以他就叫他的弟子们呢。把这个父亲呢，赶到那个佛塔那边，然后呢，就跟他说啊，来，现在我们呢，啊，来给你做供养花、供养香这些啊，你用心的去做供养给这个佛塔。所以他父亲因为他是佛教徒，所以佛教徒呢就比较好做，你用佛教的方式来给他去做，他一定很高兴。所以他父亲呢就很高兴的啊，就拿着花，然后来供养这个佛塔。所以呢，这个比丘呢，哦，他就很高兴的，哦，所以那个恶的相呢就没有出现，他就看不到那个鬼了啊，没有看到那个狗来咬他了，所以他看到的是什么？看到那些天人鸟啊，他的心哦开始转那个相了，听懂吗？啊，所以他转那个相的时候呢，诶，他看到天人鸟，看到好的景象了，所以他就不久了他就离开了咯，所以这个父亲呢，在那个故事里面呢。有这样形容说，他父亲呢往生善道咯，所以这个就是临终业，临终业，各位，这个就是临终业，所以呢，你的临终业很重要的，各位很重要很重要的，
所以看你的亲人怎样咯。如果你亲人不是佛教徒，那如果你有这样的问题，就是改了咯，人家惨咯，很惨咯。因为你的家里人，尤其是那些没有佛法的人，看到你要走了，你就在那边哭，大哭啊，一直哭啊，妈咪啊，不要走啊，妈咪啊，在那边哭，改了啊。所以你说你母亲如果在这种的情况之下，你说她会往生善道吗？她舍不得去啊，放不下你们啊，你们跟哭给她看啊，在她前面，因为我们华人的传统是说，哦，我们要送终，我们要哭才是大孝，其实你害死你的父母亲啊，你害死你那个往生亲人，给他不能往生善道，原本他可以往生善道，就是因为你在那边哭啊哭啊哭啊，不要走啊妈咪，不要走死哦，你说他会往生善道吗？但是如果你们我们华人的传统啊，华人的传统如果不是这样做的话，你不孝啊，你母亲死了不哭啊，啊病得这么严重要死了你不哭，你不孝啊，啊这个叫不孝啊，真的不孝，你让他去往生恶道哦。所以呢，没有佛法的人很可怜，就是这样咯，没有佛法的人很可怜。所以你养的儿女如果不是佛教徒，各位，如果你的家里的人啊，包括你养的儿女不是佛教徒的话呢，你自己要精进努力了咯，各位，靠你自己了咯。因为他们不是佛教徒哦，在你临终的时候啊，他们不懂得怎么处理，所以你要靠你自己了咯，自己好好修哦，念佛也好，念佛念经也好，念着有修禅就好好修了，靠你自己了，你的家里人不会懂，不懂得怎么做，也不会去请出家人，你自己保重啊，你不自己保重，清楚吗？啊，如果你有本事在你现在这个时候有本事影响你的家里的人进入佛门，了解佛法怎样去修行行善， OK 啦，不用紧啦，你离开世间的时候哦，他们会怎样处理啦？啊，他们会跟你讲好话，给你去回忆啊，跟你讲妈咪，你放心啊，你将你在生的时候，你去做了很多善业，你去布施，你去念经啊，一直跟你讲你的布施的功德啊，不错啦，你一直想你就高兴，高兴你就死 OK 咯，你的善是好的，你的心是好的，你不是往生善道咯，听懂吗？我们南传的佛陀的教法就是，活着的时候呢，你要去开导他；活着的时候，你要去救他；活着的时候，你要去度他。那个才是主要的，不要等他死了咯，来不及了咯，他已经大业投身了咯，你怎么去救他？他下恶道了，你拿什么本事去度他？做了去出生道了，你怎样去度他？下地狱了，你怎么去度他？没有办法了咯。所以我们南传佛陀的教法呢，重点是在活人，重点就是活着的时候你要了解要怎么去修，那个才是主要的，把自己的业搞好来，不要靠亲戚朋友，靠不住了，除非你的家里人是一起学佛啦，那 OK 咯，不然的话啊，各位自己保重吧，呵呵，自己保重啊。哇，讲讲就11点了，你看好快啊时间，你看我原本说要十点半停的，讲讲又10点了，越讲越精彩，所以没有办法，哎呀好了，时间到了，不能再讲了，留着下个直播，好，我们再继续，希望说我这个直播呢，哦，可以让启发你们那颗心啊，哦，走上这个修行的道路，哦，努力一点，精进一点，哦，因为你的未来是靠你自己罢了，你的下一生也是靠你自己罢了，没有其他人可以靠的，各位啊，靠你现在可以做就做，可以念佛的就念佛，可以修禅的就修禅，那个才是重点。所以呢，你禅修这个上法呢，扮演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他，你到最后你就是要靠他，不是靠其他的人，所以你不要修是你的损失，我是没有损失的，我没有损失的，嗯 ，OK， 好了，讲了，所以现在我们一起来发愿跟回向，所以呢，你认为我今晚讲的，哦，可以帮助到人家，在。
在修行方面，你就大力去分享吧，把我这个今晚的这个佛法分享，大力分享吧，给更多的人去了解，让他们懂得怎么去修行，怎么去做人，所要追求的人生目标是什么。你不分享就没有人知道。OK， 好，我们现在以一颗虔诚的心，一起来发愿跟回向。OK， 等一下啊。好，我们一起来诵念。伊达咪达曼萨瓦南阿萨瓦卡亚瓦罕霍多，以我闻法之功德，使我灭除心中诸烦恼。伊达咪悉拉玛嘎巴拉亚那萨巴赞哟霍多，以我受戒之功德，使我获得道果的智慧。伊达咪布央利巴那萨巴赞哟霍多，以我一切善行之功德，使我证得涅槃得安乐。伊米那布亚嘎米那玛比巴拉萨玛嘎布萨旦萨玛嘎布霍多亚瓦迪巴那巴迪亚，以我一切善行之行为，愿我永远不异于之人，常遇善之事，直到体证涅槃。伊玛诺布亚巴冈萨巴萨达南迪玛，愿我们所得的功德回向于一切众生。萨比萨达苏基昏都，应一切众生常住以安乐。伊达米亚蒂南呼都苏基达昏都尼达哟，伊达诺亚蒂南呼都苏基达昏都尼达哟，伊达波亚蒂南呼都苏基达昏都尼达哟，伊达瓦达迦阿弥依三巴当布尼三巴当。萨比迪瓦萨比萨达萨比布达阿诺布丹多萨巴三巴迪西迪亚，以此获得积累积的功德，回向以父母亲属、往生亲属、冤亲债主、一切天神、一切众生、一切非见众生、一切圣物，愿他们共同来分享我的功德，愿他们永远欢喜这一切的成就。萨度萨度萨度。啊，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礼敬三宝、父母和导师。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呀不丹不杰米，礼敬佛陀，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呀达玛不杰米，礼敬达摩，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呀三甘不杰米，礼敬僧伽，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呀玛达毗多那不杰米，礼敬父母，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呀阿迦利亚南不杰米，礼敬导师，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啊，接下来呢，请接受曼迪的祝福。啊，曼迪来给你们一个祝福。萨比迪欧比瓦赞多萨巴罗哥比那萨多玛迪巴瓦万达拉哟。苏基恩迪卡尤格巴瓦比瓦达那西迪萨尼扎摩达巴扎伊诺扎达鲁达玛瓦丹迪阿尤瓦诺苏康巴拉巴瓦杜萨巴曼嘎朗拉根杜萨巴迪瓦达萨巴布达诺巴维那萨达斯迪巴万多地巴万多萨巴曼嘎朗拉甘多萨巴地瓦达萨巴达玛诺巴维那舍达舍地巴万多地巴万多萨巴曼嘎朗拉甘多萨巴地瓦达萨巴善卡努巴维那舍达舍地阿文多德萨杜萨杜萨杜。
OK，各位佛友啊，曼德要跟你们大家说声晚安了。在还没有说声晚安之前呢，曼德再次感恩你们大家进来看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还继续支持我，还有这个心，继续在这个面子书呢与大家分享佛法。所以曼德将曼德今晚所累积的这个弘法利生的功德呢，与你们大家分享，愿我所累积到的功德呢，协助你们呢早日得到圣德的境界、圣德的智慧，修行没有障碍。早日脱离生死轮回之苦。所以曼德该跟你们大家说声抱歉，原本说要提早下播的，但是讲讲呢又还是总讲到同样的时间，所以曼德下个直播尝试是提早收播哦。所以好了，大家晚安，我们下个直播再见。